两成，我要他们全家，给我哥偿命。各小组注意，现场一次突发事件。想干嘛？有你。用最好的瞄准镜，就是最好的狙击手。狙击手的要素是什么？狙击手要有不怕、牺牲的精神，要有目的，并且冷静的开火。你开枪是为了夺取，我开枪是为了守护。